去玩。玩什么？带大富婆去玩水。妈妈可能是到了这个年龄，可能是第一次来万隆这样玩。真的吗？哎，这妈，这妈妈看她比妈妈的年纪第一次、啊。所以是你还是托了生了女儿多的福，知道吗？女儿多就是好。你都婚姻来婚就 OK 的。不算是被 organize。他说，如果我早知道我早就输了很多，那你现在还来得及回去找找他爸爸？然后等你个喊没？我没得。不行了。OK， 走吧。拜拜，先跟他来了。这个景点离你们家就几十公里，你妈妈从来都没有来玩过是吧？今天有这个机会来了，就带她出来玩一玩。然后他回去以后就有的流吹了，给他那些朋友吹，哎呦，我去万隆玩什么了什么了，是吧？对。你妈妈这套衣服穿起来像个男的一样。本来就是男的穿的。女的穿的没有你妈妈这么大的。在这里买门票，中国人20000，老挝人10000。又到这里了，今天你又要表演跳水。跳。啊？你要跳吗？这个环境真的太舒服了，这么热的天气很凉快很凉快。你从这里跳下去的话，那个鱼会不会被你炸起来？我在这里天天不发完书了，不敢下去。等妈妈鱼都不怕人了，你看它，它围着人转呢、啊，它咬我，它咬我，我这里有个伤口，这都会闻，这是哪个国家的人？这个，上面有人在拍他们，老张，上来呀，上来干啥呀？上来呀，裤衩都破了，上来看带带啊。我穿的是开裆裤，刚买的裤子，有几下就开裆了。这么长，快你要抓到下面，抓到下面，你别等一下，来老张，你别等一下掉下来。不上来，我抓条鱼给你。不抓了，上来。妈妈，快点快点。奥坤这个妈妈从跳水，然后就跑到那个绳子上去，一直到现在，就一个人霸占那个绳子了。然后就开始跟旁边的人在那里聊天了，刚刚还在水里面吹泡泡。这里有个女孩，从来到现在一直一个人在这里搭一坐，可能坐了好久了。你这样换吗？那我要去哪里换呢？还有，你去水里面换呢。这样吗？嗯，你这不尴尬吗？在这里换，这是谁呀、啊？这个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我要推你，是你妈妈以后。妈妈在这里叫老张推你呀、啊？为什么我来推你的话，我感觉是一样的呀？有啥区别啊？我在这个水里面换，不是一样的吗？
不。有啥不一样啊？我给你装一条鱼回来呀、啊。我要鱼，我要吃鱼。哎呀！你怎么蹲到水里面来看我？你这么坏吗？看不见，啊、看不见。我来抓鱼啊！哎、来来来，我再给你看一下这个裤子已经烂成什么样子。好恐怖！那我换的这条新裤子漂不漂亮？漂亮啊、不漂亮。你漂亮吗？漂亮。你帅吗？老来来来，帅哥，老家帅哥，有眼光。上来，抱嘿，老三上去都怕 把绳子掉断，够不够得动啊？拉他的裤子了，干什么你？哎呦，屁股露出来！哦，抖了，脚抖了。你这个人太坏了，这个你看他，我不知道他真的敢跳，我真的是看到没有，所有人都看着你。所有的人都看着。他叫我一起，他叫我再来一次，他说。再来一次，去啊，快去！哇！水好不好喝呀？跳第二遍，说明感觉很不错，才会选择去跳第二遍。来，给生活比个耶！离开之前。把卫生打扫干净。阿坤这么勤快，不应该找不到老公啊！找得到，快点，走了，回家了。